大金哥，大金哥，进来啦！老大，我给你介绍，这是我大哥今天的新郎。Congratulations！ How do you do? How do you do? 我女儿小慧啦，小慧呀，哎呦，我的女儿，恭喜啊！这是什么啊？这是外国人的勒索，金一个无要紧啦。哦哦哦，什么都不要紧，你老白来，啊你穿什么体统，穿什么体统？你好，三七公。哼哼哼，上海安尼创创。哦，我阿娘喂，啊，我正经乱去啊，我乱去啊。 阿姐，阿姐，我乱去，我乱去，哦，阿姐，真热烈，真热烈，哇，还佫我拍电影啦，哈哈哈哈哈哈。小姐啊，你来我吃欢喜哦，你讲啥话啊？我老爸讲你来，伊吃欢喜啦。啊，欢喜得，欢喜得，大家喜欢听下子啦，好。 你是谁？伊阮阿爸。啊，什么阿爸？他是文佑，是白优的弟弟。哦，白优啊！我文佑啊啦，白优啊都，我伫不能调去南明做兵战士啊哩。哦，文佑啊，伫南明战死去啊。不是啦，是白佑战死啦，阿英他老爸啦。哦。 是用阿英阿爸白油啊，对啦。哎呦，阿白油啊，正死去，这我煞唔知，着搁你甲我讲乱来。哟，啊，今仔日是咧办喜事，啊，你讲讲只歹结掉的代志，一送先提起，啊，送等下爱罚三杯。哼，阿叔公啊，这是你家己先讲的啦。哇。 不要紧啦，哎，啊，今日是送娶某，三七公啊，是我啦，阿勇啊啦，是你哦，啊啦，啊，啊，你几岁啊？四十外，几岁啊？四十五，哦，七十外，45啦，哦，45，哎呦，你若冻到即马才娶啦，我十六岁就娶啦，无啦。 我较早捌娶一摆嫁啊啦，啊，今仔日就算娶生鱼就对啦。无啦，过去迄个都过生去啊，今仔日即个骨出来啦。啊啊，啊，白油啊，啊伊即马娶，哎呀，蔡叔公啊，他是文佑，哎，啊你最主要毋是讲文佑啊伫南洋战死去，我是说呀，白佑战死了。 他是文佑，啊好啊啦，你话讲遐大声要怎啊？我唔是臭耳人。志刚子啊，你刚刚不是说输了那个的话就要罚酒的吗？你现在又说喽。好好好，等下我先啉三杯啦。啊，阿你唔接呢？接呢接。文牛啊，啊你到底是几个后生？三个啦，用啊大个啦。哦，阿用啊是大个。 啊！啊！伊是啊，这个第三个啦，啊！啊！第二个呢？第二个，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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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年轻亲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！哇，今仔日喜气洋洋，点灯结彩，啊，就是咱贵妇、甲蔡妇、两妇
好日子，咱的亲戚朋友大家拢挂着吃大好日子。到底啦？我等个不多，要干，还是当时才要吃啦？梁明啊，梁明，阿弟啊，今天叫你出差啊？七贵州，会使讲好，大家拢真欢喜，还强调来来个祝福。上菜啦，出上菜啦！对对对，今天准备好啊，好食，来伫个捧酒桌啊，等下大家拢甲办办来饮，人讲盘底拢甲食好空空，大家拢有好年冬。好，啊，咱的中巴山，好食料理捧出来，咱的节目马上嘛要来个开始哈。哎，上班上来，这是什么？甜不辣？甜不辣是什么？日本料理。料理我最喜欢。哎，那多吃一个，多吃一个来。那个啊，加加加。有啊有啊。哎，新娘没来了，我新郎讲吃到准备闹下台，无礼貌就臭死人家呢。哟，等下叫新娘出来看看。好啦，过来坐。嘿嘿，啊，你在几度？我还娶新娘出来啦。啊，新娘啦！哎呦，啊，新娘还未来呢，等下就在吃，太值班值，不要去啦，我时间错在啊。吴先生，对不起，我不能嫁给你。100万元聘金，日后我会设法还你。再见，小丽柳。还是你我挂掉嘞？还是你我挂掉嘞？想出来嘛？哦，阿斌，你甲叫新娘出来啦。好安尼哦。嘿吼，唔爱做到新娘哦，头一遍较袂晓话啦。我来甲话，我是专门的。哦，你甲看话款，我是会懂啦。新娘，新娘，新娘，新娘来了。新娘，新娘，新娘。说的都是废话，阿爸，他够了，我把这路通行啦。点去啦，哟，你先去。阿爸，免再顾啦，人也免追的，耍耍去。你讲你的好听，耍耍去。我你是咧讲故事，你是当作咱家咧开银行钱，家己印的哟，200万的哟，你当作是啥货啊？爸，这无够话，一定爱甲过啦。好啦，点去啦。以前歹甲过，你吵甲头壳要疼死，你咪要来困啦。啊，这是什么时阵啊？遐衫我穿条条，呀，你做空头水哟。消散的
形影，思念亲像一支剑，插着阮的心肝，无人知影。阿姐啊，这张诶道具诶钱啦，啊，这条这是咧带椅啊，啊，这是布房诶钱。啊，这张是分酒诶啦，啊，这啤酒诶啦吼，啊，这汤啊饼啊，啊，拜托个啦，我这车票诶工钱啦吼，哦，啊，这材料钱，嘿，啊，这张是家具诶钱。啊，对啦，阿姐，歹势啦，啊，这张人叫我替伊收俩，这是人带我海来诶钱。哦，恁等下吼。大家拢出来哦，人要来收钱咯。好吧，好，那大人在家你甲看。嗯，那我也没得管钱啊，那对吧？啊，你那叫干什么？又不是我讨老婆。妈，啊你搁卡高追，你来这么给我干什么？啊，不是我开的啊。我当你的红包上收的。哎，红包看上手银，就讲讲安尼，怎么哭哭啥？你不要看我了，我没有钱了。阿妹啊，哎呀，红包啊，你不讲。阿爸，红包是我收的，无唔对啦。但是要叫我来介绍吼，我唔出啦。嗯，对啊，啊，看是啥物人咧娶某，啊，啥物人咧请人客，啊，家己去拉吧。这个说的有道理啊。不啦，哟，这个无你的代志呢，阿爸。嗯，人哦，去海泡，菜讲爱用上好，啊酒讲要让人啉烫海，啊才今仔日，吼、哦。嗯，啊人哦，人都胖胖乎乎的，啊今仔日唔多爱胖乎。还是啦，我有欠你滴，别人家我也欠你了呢。无你啦，阿勇呀，你讲一句话哦，无问题啦。啊，是的，是的，那就走。还是啊，孙家。啊，等下钱的代志要嘛解决好势，啊，等即摆就无代志啦，退来退去。哎，等下，大爱，请问一下吼，啊，你迄聘金你要安怎处理哈？哎呀，有影就去咧。我昨安尼，互你舞一个安尼，话要忝死，无时间我甲你讲这，啊，等今仔困饱，精神袂歹，会大爱。啊，等你迄一百万，咱要安怎去处理啊？对嘛。昨晚哦，为着这个钱哦，我规暗拢无睏了。我不是讲过啊，我无爱甲顾啦，也无要得人。你若赔金的部分，我来负责。来，啊负责，哎，啊某是你咧娶啦，啊走就是恁家的代志啦。咱兄弟啊，这阵无分家呢，所有钱拢大家公家的呢，啊你是不用操负责？哎，对对对对，公私不分啦，会出问题啦。都对，哎，你是做人的大兄呢，你嘛该遵守这个家规。哦，啊，你这头开钱遐敖喷呢，哎，啊，这钱你要怎拍算啊？我唔是甲你讲，我会补倒转来。哼，补得愈补愈大坑嘞，补。嗯。啊，若要摕厝内面的钱出去补，迄我嘛敢，对无？啊，旧卡唔是旧内肉。除了讲吼，咱即阵现分家啦，啊，有财条摕你家己分的迄份去补啦，啊，无你是要怎补？敢讲你有两本小簿先？阿忠啊，你若讲这款话，嗯，你不是要来怀疑大兄？迄歹讲咯，啊，像你遐敖喷啦，对不对？啊，若像你安尼，遐了一个，遐了一挂，啊，你宁可恁这摆财产大家分分的，啊，最起码阮阿哩最起码还佫一块家产，后摆吼，唔免佫一角五厘拢无嘞。二嫂说的有道理，现在是亲兄弟明算账的时候了啊，不如我们现在就分财产啊。各自跳开，各寻生路，
自己寻找自己的一片天空。阿弟啊，咱五言堂做兄弟是前世烧好友呢，你即摆安尼冤，安尼冤，冤要分财产来敢好？当然嘛是爱分财产，你无听人讲哟。本来人的手骨头是挖入无挖出的，但是你敢若无同款的，你拢挖出的，啊！伊钱的四界一个分，你讲分分的啦，后摆哦，我明仔佫即个分你拢摕袂到啦。对了，大哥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要为自己所做的事情负责。今天分财产的事情，你不能怪我们兄弟嘛。你口口声声说兄弟，你现在这样逼我，你有把我当成你兄弟吗？你不敢当对我是你的兄弟，是？我把你当作兄弟。有听到无？这句话是伊讲的，无把你当作兄弟，啊，咱不是亲兄弟，哈、啊？你莫怪阮兄弟无情哦。兄弟，兄弟，你赢大钱啦！你毋捌听人讲哟，人亲情钱性命啦。对对对，依照美国人的习惯呢、啊，兄弟之间要分财产的时候，一定是在爸爸还没有死之前呢、啊，就把财产一份一份的分清楚，交由法律来执行。二哥，不过有件事情你要特别注意啊，大哥是收养的。分财产的时候，他那一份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，你莫听人讲，迄意味甲家己生哦，迄一十一藏咧大母脏，迄无同款了。你就是咧讲啥嘞？你有想过吗？你咧细汉的时阵，我就甲阿爸为下间来遮拍拼，伊主要生活外艰苦，你知？我甲阿爸定来吃番薯啦。人淡薄仔白米都煮饭互恁食，做牛做马，泡面甲叫互恁另外叫互恁同煮，你只有其他哩，你今日讲这个话也是敢叫？食番薯也无人看的啦。搁再讲吼，即摆番薯若要食，我那老鼠啦啦。大哥，你不要认为你为这个家庭牺牲了二三十年嘛。你为什么不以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呢？啊，你掌握了这个家庭二三十年，在你的掌握之下，我们兄弟不能拥有自己的一片天空，所以我看不如就分家算了嘛。讲阿妹，过几下拢你咧花啊，手头你咧提啦，人家查某你暗淡偌济啊？是吗？不如换别人做做看啊，换人做看卖啊咧，我袂歹啦。讲起来我嘛是在咱国家的大房呢，啊你无好发挥一个埋没人才嘛。我恁即摆是咧讲啥呀？甲恁大汉咧乱讲啥话啊？哈！阿爸，我看嘛无唔对啊。我讲伊毋是我亲大兄啊。对啊，他是收养的。我真正的大哥是阿宗啊。啊！财神，到底叫阿爸的名？看你来安怎分，随在你管无管啊？要啊！吓死人！你落等你甲看嘛，你讲安尼。国家历代祖先在上，我恁的子孙郭正宗啊，今仔日要分家，
以后吼，我家己外口的事业，我一定会好好啊吃拼。啊，恁都要保庇我赚钱呢，管你妈嘛爱保庇呢吼。我若赚大钱，我会转来甲咱这公妈的新厝牌啊，拍金的，搁兼靠山啊。来做立总，我正利用你踮这个所在讲大声话，唔免过偌久，我一定将咱国家的名登上世界名人录，名垂史册，予全世界拢知影。哎呦，对对啊，可讲。什么代志哦？啊，有什么钱，分落清楚哦。后摆哦，唔再提这长底头的，吼。手大就分家啊，兄弟大就分家啊，要甲恁断也是断袂掉啦。恁放心啦，事业我拢一人一份，甲恁分好势啊。啊，阿爸，啊你也无敢参详一下，什么拢分好啊？对。啊，你是安怎分的？啊，我恁老爸我无迄个资格甲恁分享。入来房间。用用。啥货啊？嗯，啊，你说代志了，即摆才讲啦。啊，我来知，跩是咧创啥货？你是要分案啦？没有，分了就发啦。阿弟啊，即查甫人的代志。找人在外面等着。台北这间厝啊，我留起来做棺材本。迄若过几年，我甲分做三份，由阮华阿勇来落去管理。金仔啦、股票啦，啊，甲现金啊，我甲开做支票。还佫有咱咧码头的祖厝啦、土地啊，所有权证啊，我拢总甲分做三份，甲一人一份。稍等下啦，你是咧急啥？阿爸，啊，这三分到底是啥物人分的啦？是我分的啦，安怎是？不是啦，啊是有请人来做公亲啊无啊？有啊，啊，着恁三叔公啊，啊，甲你长大的，踮咧边仔做公亲，我毋则甲分做三分啊，安怎？啊，你有怀疑是？啊，既然拢共款，啊，规气安尼嘛，气也气出啦，啊，大家对看法着知嘛。哎，啊，你安尼讲起来，毋算毋相信阿爸咯。阿爸。我唔是唔相信你啦，我是惊吼、喔、有人会踮遐变鬼变怪啦。那你是要讲啥个啦？爸，啊你若歹做人吼、喔，咱不如用美国式个，啊请律师来分吼、喔，合理佮合法，大家也无当底脚话。阿爸，你佫也免惊会歹做人。嗯。啊，当咱食米，咱就佮伊款食面包个美国人有啊。无你是要分啊唔分啊？啊若唔分，我规气收收起。阿爸。我甲你讲，今仔日若毋是讲吼，三七公仔甲李长都伫咧讲三分来分互平啊，我着拍算讲吼，阿勇嘛要甲加分一出来。啊无，啊若安尼讲吼，即个公亲就有公平啦。啥物恁公平？
迄李长都在讲啊，恁两个兄弟啊吼，北肠实在有够话哦。我若无讲三分甲分好平啊，到时恁兄弟啊，大家都要冤家娘济啦。袂啦，阮兄弟啊，袂计较遐济啦。我这次行咧无闲，我先来走。爸呢？阿爸话虽然是安尼讲啦，也毋过这明白总是嘛爱现出来。咱三兄弟啊，伫遮，即摆提出对对咧，阿爸拢无话讲。总啊，你是咧创啥啊？啊，无证无据啊，你咧变啥物人？我有证人啊！阿咪啊！啊，你叫来啊！来，你做咩？甲张啊，你看到代志讲阿爸听。好。是安尼啦，我嘛是有看啦，但是我都无确实咧，所以我唔敢讲。啊，你是咧听啥话啦？你直接讲就好啦。完了，我是讲哦，我听是有听，但是我都无确实，所以。好啊，有啥物话直接讲就好，唔免来讲遐五四三。阿勇啊，你家己讲。啊！你是要叫我讲什么啦？我昨暗看到勇啊吼，去伫咧买眼霜，我这三包吼，像咱三组对外逃出去，我未放心，我直直地去第一看咧。啊！怎么吼，走去伊表白因家，甲三姐讲，三个人是咧欺负其他高头将领哦，唔知你讲啥话啦？啊！勇啊吼，直直甲因拜托啦，啊！因两个吼，直直摇头啦，一定有啥物问题。啊！你怎么讲，绝对咧变空啊！啊！你讲到安尼哩哩啰啰，啊！因咧讲啥，你到底有听到无？听是无听到啦，但是我是亲目睭看咧。恁通看勇安尼，遐才点点吃三碗公饭。大兄，你真正安尼做？哼，阿爸，即摆咧你了解吼？好啦，拍开看就知影啦。勇，拍开互伊看，要无连阿爸都会怀疑你哦。拍开互伊看。恁家会听见弹？恁家己弹啦，我无用啦。勇啊，勇啊！阿爸，免甲叫啦，看迄个态度嘛知影，做差心意啦。啊，这个开落去，当场都要闹开啊！什么兄弟手足，拢是骗人的啦。迄是刚才我目睭哦太大了，去互我看到。啊，若无，恁两个兄弟去有食过鬼啊？恁分啥鬼话？结果你懂无？这位是你的谁啊？是我爸爸。哦，你爸爸？嗯。对了对了，吴小姐啊，我给你推荐几样物件，像你爸爸这样哦，应该多吃一些这种哦，保你命哦。这样哦，是美国原装进口的这个健康食品，还可以当早餐吃，对他的身体哦很有帮助哦。爸爸，你爱说笑，这大概很贵，我买不起的。哎呀，吴小姐，你说这个话就客气了。看你爸爸穿这样子，你们这样哦，一定是有钱人嘛。有钱人，哎，有钱人。对不起，阿伯，我找李长伯。好啊，你好。有钱人，哎，有钱人。你好，爸爸。李长伯子啊。哎，走。麻烦一件事。啊。请帮我照顾一下我爸爸好不好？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是嫌自己没有伴儿的啊。那请坐。没饭。哎，李定吧。你讲的是啥物话？我不是伴吗？你这伴儿是来气我的，讨债鬼呀、啊！嘿，哈哈，我这好心刷去要雷金呢。我今天是啊，特别来照顾你发财的。发财？哎，哎呦，谢了，我的财神爷。你、啊、看我姐姐哈，下班来接你。好，哎，长伯，哎，拜托你了。好。没问题，下班再见。好。
那儿子阿里说，这个第一批投资的人啊，算 VIP 特别的优待，包你哦赚大钱。如果照你这样说，要是真的话，那我们还是到银行里去提款。哎哎，不过这是我多年的积蓄哦。哎呀，放心呐，赚的呢你拿去，赔的算我的，怎么样？真的，谢谢谢谢。你回来了，赶快进去看看吧。什么事啊？他们把那个清广行的资金挪去做那个什么直销产品了。这批落锤一脱手，二嫂，以后我就改口叫你黄金总裁了。这样子，一个月能赚多少钱？你什么都不必做，每天在家数钞票，一个月最少有50万呢、哦。50万，阿碧啊，叫我给我看。大哥啊，大哥啊，卖到外地恁都在吵笑。阿妹啊，咱公司可能银行的钱了，恁也出来。是进什么低级银行？大哥，是我拿去投资，保你命。保我命？买保险啊？不是吧，我现在做健康食品，叫做保你命。那你做你的生意，为什么要动用公司的资金？周转一下嘛。什么周转一下？公司有公司的制度，没有我总经理同意，你私自挪用公司的资金就不可以吧？大伯啊，啊，当咱家己的人对不对？啊，你也还跟我计较，啊，我人是咧做菜啦，对不？什么不是咧做菜啦？你讲啥啦？啊，你收超价啦？大哥，你这是什么话？水果行是咱们三兄弟的，你是总经理，那我也是股东啊。大哥，做生意不能墨守成规了，失手的水果行有什么前途？我是为了咱们公司的前途才决定要转投资这个健康食品的。谁同意你这么胡搞？股东有权决定啊。哎，二嫂，你说你说，你同不同意咱们公司转投资做健康食品？我同意，我代表我老周哦，我投票。大哥，你听到了吧？如果我们用投票表决的话，两票对一票，哎，这样的决议是有效的。班长，班长，吃饱啊？我时间啊到，我要来等啊。无喏，稍等一下啦，我专工吼为你炖一只鸡，饮只鸡汤才等你啦。无啦无啦，吃饱啊，鸡汤饮啥都。会啦会啦，阿勇的啊，恁安尼吼。替我们还债，等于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。我唔知要安怎感谢你。无啦，你唔通安尼讲啦，你安尼讲我顶多歹势啦。咱人斗阵吼，若啥物困难，互相帮助是应该嘛。吼，我真正无来等袂用个啊。无啦无啦，佫坐坐啦。阿峰个啊，阿峰啊，阿勇要转去啊呢，紧个啦。太谢了，不要来，来，刚刚来，来，黑碗鸡汤配手，不要那么多，半碗就好了。不要紧啦。我你要吃，要不然他心里会难过、哦。来，再见。阿勇哥，这一次真的谢谢你帮忙阿芳啊，阿勇人不错，你看你有没有要好的女孩子介绍一个给他？我的同学跟女朋友差不多都嫁了。哎呦，你的同学不行啦、啊，跟他年纪差那么多，不合适啦。阿勇啊，你人未歹吼，我会帮你留意，找一个跟你合适的人，好你做报哈。什么？28号不行啊？那糟糕嘞！开玩笑，扣这么多钱，我这个月怎么寄钱回家？
那29号套餐哈，拜托你们，阿花，我们好朋友嘛。阿花，你没意思呢，你算人家30块，我怎么算我们32块啊？阿勇的意思，不行了，我跟你讲了。现在这个是我们三个兄弟一起做的啊，你给人家多少钱就给我们多少啊，啊，我阿弟我没法多走了。哎，阿爸，没有了，照32块啦。是了，还是我阿勇还在做主嘛，我们已经讲好了，没问题了，29号套餐了哈，拜托，谢谢。怎么？你什么代志就跟我讲，你电话轻紧紧。我跟你讲是发错信，啊！你什么代志你敢有要跟我讲？我若不是讲银行跟林小姐，我嘛唔知讲，咱敢那拍哪里呢？伊算人30块，算咱32块，咱是要咱钱较济吼？啊是讲你加这2块，你咧解公家本啊？
好是好咧，但不过可惜，这查某囡仔因爸母搁破病的，负担又搁这么重，这用完来娶伊，安尼敢算会好？哇，今天的月亮好大好圆哦！我知道，我很笨，连话都不会说。怎么会呢？我觉得你平常蛮好的嘛。是吗？可是有时候啊，就像现在，我都不知道我该说些什么。为什么呢？是不是因为我？啊，不是不是。因为这个、啊，谢谢你啊，勇哥。没有了，那你到家了，我回去了。再见。好，再见。最近来跟阿芳打听，拢会紧张，还煞不晓讲话。来啊来啊！哎，阿勇来啊！来来，你来坐，你来坐。我讲你误会啦。哎，为啥过来看卖？阿伟啥无伫？有啦，伫困大啦。我坐，我坐，来，啉一下滚水。谢谢啊，对，你来了上拄啊好，先煞甲我看一下这个囡仔在生做啥款。这袂歹啦，啥物人啊？啊，对，我的古厝边啦。啊，看这个囡仔扮吼，啊，好相好相啊，啊，佮安尼笑面笑面哦，哎，是毋是参像这款的哦？拢性地真好对无？这大学毕业的呢，无简单，真牛。对对对。做医生嘞，跟阮阿芳配哦，足速配哦。啊，人飞机过六天啊啦，啊，我就讲哦，爱看到伊的本人哦，才要甲决定啦。阮阿芳哦，嘛袂歹啊，嘛袂用个凊彩的哦。阿芳，伊安怎讲？伊哦，嗨哦，人安尼介绍过来的，予伊啊，伊拢看无介意啦，毋是嫌人歹，就是嫌人讲哦，学历不够啦。嘿，我看景啊景哦。哎、欸，也是这个介意上速配，嗯，这个上好，我有介意。啊，这个古厝边哦，伊是大人，做人有够好个呢。啊，伊阁是姑囝呢，阮阿芳若嫁过哦，唔免红台小姑小姐哦，安尼嘛较袂艰苦，你讲对无？啊，对无？哎、欸，我看吼、哦，啊，那这个哦，欸、来搞啊。我浪费吼，我若总安尼选久，我来甲看嘛，歹势。无啦，骨坐坐啦。咩啦？咱们要吃暗啦，哈。我先走。哎，哥。妈，嗯，哎，哥怎么了？好像不太高兴的样子、哦。不会啊，拄只只伫这吼，甲我开讲，甲欢喜个咧。你看，那植中哦，越大越有派头了啦！你在干嘛？要给你们两个相亲呢。你又来了？你是不是跟阿勇哥说了？伊嘛讲袂歹呢。
应该做大头出来算了，对不？你看，你那些那人搞破破一类的，破到我家己鸡毛皮落到规土坑。你想不想我当场就卖了多少货？以后啊，以后你就跟二哥哦，我保证哦，你吃到的。亲亲的啦，哎呦，看到你哦，正人咧走山坡，你看你安尼敢挡会牢你？吃到迄落面。哎呀，无要紧啦，伊下班忙忙，我都惯势啊。老水，你比较有学问啊，你要帮我想一些点子，让我一鸣惊人啊。放心啦，我会好好替你想一想啊。别用皇宫哦，咱全家出去安尼闹混，对吧？咱别用闹混哦。娘好啦，叔叔，你夫人怎么现在回来啊？阿公叫了一锅菜，跟你回来一起吃哎。阿爸还回去啊？还没啊。哦，你快啊，你快啊！我跟你讲，你卖去，较紧回来啊！你若爱搞，我爱对咯。你搁咧讲我，你家己不是同款，你家己袂去。我袂去啊，爸爹，这个。赶快陪老人家再吃一点，要不然我们三个都倒霉了，要我挨骂了。哎呀，过来了，过来吃，挺好的，不客气。啊，阿爸，啊，阿爸。我专门挂这个玻璃结婚的哦。有啊，这帮啊，记得吧，记得吧。阿爸，歹势啦，今日哦，去让朋友拖掉了啊，煞骨头拖啦。阿爸，你带个八道钱也好，来，我给你捏一个上大地啦，记得，记得。念啦，竞选秘书啊，叫我知啊，选掉也无要甲我通知，就讲按卡电话来甲我讲，我是讲办一桌桌，大家安尼庆祝一下，等下这个时阵才倒转来，哼。脾气发得大，就气老人家。二哥，说几句好话去道歉呐、啊。二哥，先道什么歉呐？啊，才叫邓阿阿，不要把你身家事，都一直在人陪你哦。二哥，你少说两句行不行啊？我是都做唔对啦，伊都干来要嫌我啦，讲我无要好好啊做头路啦，啊，啊我即摆要好好做头路，我唔免甲人交代应酬事，啊。啊，无陪食了，点啊见面抽，是啥物人挡会牢啊？老爸生气不是没有道理，我们是错了吧？错，是啥物人错了？啊，非得我安怎做吼，伊就是无欢喜就对了。啊，哦，人啊伊有性地啊，我就无性地啊。啊，二哥，你少说两句行不行？道歉是什麼。好，你要道歉，你家己道歉，我不爱。睡觉了，明天才有精神读书的。长这么大了，不要让爸爸操心嘛。怎么都不关心怎么乱骂人啊？要好好读书的，要有学问的，要不然你哦嫁不到好丈夫，就像像爸爸这种没有学问的人，懂不懂？你在说什么嘛？讨厌。你只管着我干什么？哦，是吃错药了。陶哥，那个明天发薪水。我知道啦，我什么时候欠过你的薪水？不是啦，那个。好了，我也给你啦。去睡觉。
两个哦，学问相当，有够速配。阿爸，你有没有吃饭啊？阿爸，那小哥，阿爸，阿忠啊，阿斌啊，哪位啊？进来，进来，阿爸啊，阿爸啊，你给我进来，进来。你要紧袂啦，阿爸，你要紧袂啦。哎，阿奶拢是老真看啦。阿爸，现在怎么样？血压九十over五十，体温四十。这个要住院，先帮他安排病房。然后帮他抽血做血液培养，记得要照 X 光。是。你们怎么这么严重才送来呢？啊，我爸爸他会不会有危险了？他怎么了？医生说他要做血液培养，他怀疑是败血症休克。哎，这是什么病啊？会不会危险呢？要是控制不下来，怎么样？你说了，要不要紧呢？我去准备抽血。到底怎么搞？才一天功夫就搞得要住院呢？你也知我出现了，阿爸破病个遐严重，啊！你规天甲遐跑跑走，万一阿爸有啥物三长两短哦？你听到了？你让我别讲遐，阿爸无事啦。阿爸，你无代志啦，吼，阿爸。爸，你两个坚强的人，提出咱较早的打拼精神出来了。阿爸，你不是讲，咱人若要成功，爱拼一口气。阿爸，你是能帮我做你去呢？阿爸，你要平平安安啦哦。阿爸，志忠的囡仔哦，确实袂歹呢，甲咱阿峰够速配啦。哎，我看哦，志忠好啦。阿志忠吼，对咱阿公阁袂歹哦，伊阁讲吼要来看你呢。要唔讲吼，咱两个老，你安尼哦，老人痴呆症，阿我嘛是安尼，一日到唔伫洗身啦。这代志若去互知影吼，一定有问题的，到时就害哦。啥个啦？讲。哎呦，但你是你创啥啦？那配甲安尼贵的呢？啊，什么人？是我，志忠。等你，等你，等你啦，等你啦，快起来啦，快起来，快来，快来。哎呀妈，不会啊，高兴啊，去别墅，那是老贵啊，来来来来，走啊，来走。嘘嘘，不要讲话哦，听有人客人走，才会出来哦。嘘嘘。我刚刚回来了，好好的，唱唱一些。阿伯哪来哦？莫阁买物件嘞！来，坐坐坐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坐来，坐来。哎呦，你看那乱七八糟的。哎，你不是说要送阿芳去诊所吗？是啊，
我本来想请他下午请个假的，没想到他好像接到通什么电话要我先走，我就过来这里陪伯母聊一聊，顺便等他下班好了。你要在这里等阿芳啊？不方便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实在冒昧。没了，来坐坐坐坐。不过我想，既然有时间过来坐坐，也许可以见到伯父一面。是啦是啦，阿公哦，你那边出去，唔知什么时阵才会回来咧。啊。听你这样讲起来哦，啊，你妈妈身体还阁真勇哦。是啊。啊，哥，你妈妈实在够好命，遐济岁啊，身体阁遐勇，迄就是你这做囝的哦，是医生较贤照顾啦。哪里？伯母啊，这房子看起来蛮不错的啊。哎，没办法，阿德哦，那遐我两个老的睡的，这间阿芳在睡觉的。伯母，有事吗？没事啊，我一个人营营，哪有什么事？是讲阿芳知道你在这里等他吗？他不知道。不知道了哈，我就知道他今天晚上哪有空呢、啊？怎么了？他上夜班呢、啊。怎么会日班接晚班呢？没有啦，最近哦，医生说很忙啦，要阿芳给倒沙缸啦、啊。这年头难得见到那么肯吃苦的女孩子。不然那好啊，你先回去，下次再来。我叫阿芳哦，请假好好陪你阿妹。好吧，那就麻烦伯母转告他。没啦没啦，拍谁啦哈。小花。叫救护车，全部交给我。妈，到底为什么？你怎么会把爸一个人放在厨房里面？阿德，有病人来，你去帮忙吧，赶快去。哦，没关系，我来招呼就好了。你爸爸要住院，我回去准备东西再来。晚上有我在，你不用再来了。妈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难道你有什么事情怕我知道是不是？我知道你平常不会把爸一个人放在厨房的。谁知道，自从回来我们家，自从来我们家。跟爸在厨房有什么关系？其实还不是都为了你。为了我？我知道。你是怕爸就是吗？我怕你爸爸会把人家吓走。我们的病能活多久就拖多久。有什么人愿意自己找麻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把你爸爸藏到厨房里面去。妈，你不是说过我们不可以做坏事，你也不可以说谎。你说人在做天在看，我们这样做算不算骗志忠呢？我没有骗他，我只是没有跟他讲而已。我讲正经，你若结婚以后，你也要好好过你的生活。
我跟你爸爸会自己照顾自己。妈也知道你为什么都一直不见，你就是要照顾我们。如果你结婚以后我们还跟你们住，就是给你们添麻烦。我就算是骗他，也都是为了你。天公伯啊，他会了解我们做父母的心。你是不能去跟志忠讲哎，爸，你要是跟志忠讲，我以后都不去牺牲，我归去死死的，多活一天是给我的艰苦。我不跟志忠讲，反正我也不会嫁给他。把我们家情况告诉他干什么？我要去工作。阿红哎，阿红，等一下嘛。阿华，我爸爸那个点滴快打完了。哦，好，我马上就去换。喂，啊，你稍等，淑芳，电话。哦，谢谢，麻烦你203的病人帮他换一下点滴。嗯，好，谢谢啊。阿勇，你爸爸我看好吗？喂，志忠啊，没事没事，还好有你在。烧退了，如果温度不再升高的话，应该没事了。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！我痛苦呀！我来痛苦呀！大母亲啊，呢也未见笑，也搁咧流目屎。阿伯，阿勇哥为了你，一夜都没合眼了。我但不知，规暗他妈鱼缸边头呢，我踢踢吐吐，想要好好啊困一下都困不下去。你我若无啊，紧好起来咯。再不过安哪甲我吵嘞，我阿爸，我带你进困啦，我袂甲你吵。你安那，好去安尼困一醒啊，卖过来甲我吵。袂啦袂啦，我保证啦，绝对袂甲你吵。你嘛倒讲一下，伊都较听你的话啊。阿勇哥，睡一下吧。不用了。来，你在这睡一下。哎，不，这睡一下嘛。这儿子上的床啊。没有关系，我妈陪我爸爸出去，不会这么快回来。你就在这睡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我要去通知我那两个弟弟呀。哎，你睡，我替你通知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去。啊，你是要安怎？一个月30,000，哈？互你食，互你睏，你搁要求要劳保，哈？还搁要求一礼拜互你休一天，遐好康哦，无头家互你做啦，我互你请啦，骗笑的。哦，你
就行了。哎，二哥，现在请个人手真的有这么难呐？无法度啦，即马一挂少年啦吼，拢未堪你吃苦啦，想要一波顶天啦，像这啦，无想讲拄踏出社会，啊，就甲咱嫌东嫌西，嫌讲咱的规矩遐济啦。喂，啊，我阿爸精神啊，啊，有啥事？坐下，坐下，啊，我随过吼。阿爸醒啦，啊，紧，咱来平息。哎呦，啊，生理真好安尼。喂，啊，哦，黄老板啊，哈哈，对了，啊，即摆遮都拢我咧负责啦，哎、欸，哦，对了，你即摆若拜拜吼，爱穿较济咧，啊，袂无够啊，看伊偌济，你讲我紧，有啦，搭迄个，哎，应付你，应付你，哈、哦，好，多谢，多谢，多谢。嘿，司机形象厉害哦，哦，最近啊，电话啊，那下下流呢，哎呀，你甲算看卖。讲吼，那依照咱今仔这个业绩安尼吼，会比较早阿兄咧看吼，加赚偌济？我算一算，少说多赚十几万。嘿嘿，好，这若阿爸知影吼，阿爸一定后悔，后悔讲咱无较早将这几只项交咱两个来看。等我。甲我扶起来，我坐。最近了呢，天天梦见着阿宗啊、甲阿弟啊因老母。你若是还阁伫个哦，你嘛免遐尼艰苦。袂啦，阿爸，袂啦，我袂艰苦啦。你啊，看这阿宗啊吼。生做一个人，歹搞歹搞，吐呀吐呀吼！阿弟啊，都甲因老母同款，因老母啊，少年的时阵吼，伫庄内吼，上水的查某囡仔嘞。哦，迄个时阵吼，我甲迄庄内一寡大伯囡仔，敢那笑到嘞。哦，规阵吼，拢爱走去吼，迄阿弟啊，因老母的，因的后壁的墙围啊，爬去甲偷看。啊，有当时啊吼，迄看甲去吼，阿弟啊，因老母吼，看到，哦。大家哦，恁摔跤呢，跋跋倒安尼，大空碎裂哦，倒转去嘛是暗爽欢喜个。阿爸，想袂到你少年也怕查某咧。你唔知看阿爸无去，哎，那时阵哦，阿宗我甲阿弟阿因老母，我那偌侪少年那伫入去，哎，现在来去你怕着？啊，这你都唔知，你爱有诚心啊。迄阵啊，偌侪迄个少年啊，拢嘛叫迄个唔人哦，去因家咧讲亲情，哈，随个随个哦，拢嘛叫好好出来。啊，我就无同款嘞，我较巧，你阿爸有撇玻璃，我变向家一个清新村嘛，我家一个去因家嘞。安尼敢唔好？啊，无好啊，嘛是同款叫好出来，好一遍哦，我就该入去一遍，好十遍啦。我就入去十遍，到到尾啊吼，因老母看我讲安尼这么诚心吼，伊家己咪感觉歹势啊，啊就叫我入去因家坐啊，坐久吼，加叫伊咪甲我讲一半句啊话哩，甲讲话吼，但是就好解决来哩，嘿，不是你的脚手尔，就互我拍来啊哩，迄规庄的少年啊嘛唔知影讲吼，伊的时阵，伊会嫁乎我。较早睏较好啦，哎，无要紧啦。所以讲，咱这边怕查某囡啊，爱有诚心啊，爱有耐心。迄上重要吼，就是安尼，唔当安尼，也未怕进前吼，安尼家己安尼乌白想东想西啦，也未准备安尼，我家己就吓惊家己吼。到时吼，迄对方还佫唔知影讲咱咧入去，迄个时阵哦，天公伯啊，要甲你斗三工哦，迄个无法度啊，哎。
我来你嘛。恭喜啊，恭喜啊！回来吼，讲要来咱兜啦，我就把你爸爸吼已经带去李长伯那边了呢。妈，就算你不想让志忠哥知道，也不要把爸藏来藏去，好不好？好了好了，我今晚不爱跟你讲这个了，赶紧换衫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我要跟你道歉，而且我要跟你说，你到底想说什么呢？我要跟你讲，我阿勇哎，阿达那家己人还是外人啊？阿要讲啥？来来，遐坐啦，坐咧讲啦，慢慢啊讲啦，来来，阿勇哎，来遐坐遐坐，来啦，阿勇哎，啊你是要甲阮阿芳讲啥？阿黄，我是讲，小慧拿别人的花冒我的名字来送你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没有骗你啦。我自从跟你认识以后，我没有对你说过一句假话。你知道，我是一个粗人，我不会送花，也不懂得写情诗。但是啊，我对你，我对你，对你是真心的啦。志兴啊，代志哪会变到安尼？阿华。我是不是又说错了话？那你为什么？啊，这是要怎处理？啊，鱼哪会搬这出？阿芳的啊，阿达你是安怎啦？哎呦，这款时代吼，参像阿勇啊这么尽心的人吼，无底找啊了，又把你当作家己小妹安尼在照顾，你还欢喜唔才对？再讲啊，恁两个哦，实在是足有缘的啦。啊，伊安尼哦，甲咱斗安尼斗三工，实在是足感谢伊的。安尼吼，恁若结婚的时阵呐，咱就爱请伊哦坐大位，好好甲感谢一下。妈，啊，志忠来啊！我要回去了。你也在这儿，要走了吗？啊，对对对，他要走了啦。哦，他好忙哦。阿勇的呀，多谢你哦。阿伯问到的代志吼，你免阁甲阮操烦啊啦。啊对，啊若阿芳结婚哦，伊的贴啊，我会专工送去给你的。阿勇哥，阿芳呀，啊志忠来，赶紧泡茶啊，赶紧啊。阿姐，阿姐，阿芳呀，咱无讲徛在遮，
到底啊？那我出去一下。哎，阿红呀！没事了，我先走了。阿勇哥，我想告诉你。我知道，你要叫我以后不要再来烦你。不是的，我是说，我很喜欢你的花。骑车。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哦？那就是讲有介意啊。阿爸，要不阿芳伊都无讲安尼。啊，嘿，阿公你腿是怎样有够腿的啊？这查某囡仔人哦，多一个人的面皮遐尼厚，还敢当在你的面头前讲，阿勇啊，我足喜欢你，你无咧大面神过咧，嗯，有影吼，阿爸，啊你敢真实有感觉讲，这阿芳对我的时阵安尼啊，对我袂歹，安啦，那阿爸家里的步数吼，嘿，无问题，阿爸。那安尼吼，你较早咧爬母的代志啊，你有加讲一寡我听看吗？我讲未？哈，无啊，那会无啦，有啦，啊你说，佮想看嘛，一定有啦，足多啦，哈。你想讲我咧爬恁老母的代志，迄真实了，嗯？啊你昨昏是讲个？昨昏我若无安尼讲哦，你今仔日有我搭档遐尼好呾，嗯，有咯。讲到敢若真实咧，啊！你照顾我，你咪想看卖。但阮迄个时代是啥物时代啦？迄一旦讲去看到一个查某囡仔的脚，哈哈，迄个天大地大的代志啊啦！啊，有遐好康，哈、啊，食较歹咧，我叫你去泡茶开讲，哎、欸，你头壳歹去。但我即摆抓落是要安怎着？嗯啊！啊！你即马当作讲你真是跟咱十八岁囡仔咧谈恋爱哦。嗯嗯，无啦，我哪有？爸爸甲你讲，啊！什么阿芳因老母啊，无赞成你甲阿芳斗阵，所以讲你吼，暂时啊，唔通踮在伊个面头前出现，要不吼阿芳因老母是会破坏你两个人的感情啊。啊，阿芳阁遐尼友好的人咧，伊绝对勉强会答应因老母嘛。到时吼，恁两个哦，就痛苦。我的心情，我大家走到无歹啦。阿公。嗯。哎、欸，小伟。阿公。啥？小伟啊，他们人都到哪里去了？谁啊？你爸爸、啊、还有你叔叔他们呢、啊？哦，他们都出去了。啊？出去了？嗯。小慧、啊嗯、你知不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啊？我知道，今天是阿峰生日，祝我生日快乐！啊，哈哈，谢谢，快了快了。小慧啊，他们有没有说等一下要干什么啊？啊？什么？在哪里啊？哦，阿峰说什么、啊？他们有没有说等一下要干什么啊？阿峰，你想要干嘛？啊，哦，不了，没有，是他们啊跟阿公说要给阿公过生日啦，阿公公不用了。对啊，所以他们就出去啦。啊，我说不用，他真的就出去了。什么？啊、哦，不了，没有什么了。老林啊，哎，他这张话，糟糕淋漓，清洁淋漓，嗯。没有啦，阿公哪有在生气？阿公，其实啊、哦，我爸他在家哎、嗯。你爸爸在家？嗯、在哪里、啊？在厨房啊。在厨房干什么？阿公去看就知道了嘛。哦，好啦。
阿爸，来来，要来，哎呦，哈，我是讲什么拢无嘞，讲安尼，安尼较好较好。老公，你在找什么啊？找我的酒啊，我明明放在这里啊，怎么不见？老公，你的酒不是已经跟你讲过一起喝完了吗？哦、对的、嗯。我怎么忘记了？还要做啊？哦，好好好。啊，这没酒就没意思了嘞。老公，再等一下哦。爸，我要准备啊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。哎呦，哎，怎么有这个谁买的？当然是我啊，我都是给你买的耶。真的？阿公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哎呦，还是我们小慧哦，最懂得阿公的心理了、啊不像他们啊，阿公公哦，唔免给他做生意哦，公真是无要给他做生意，我咧全最糟到无块啦。阿公，不要生气嘛。小慧，你乖，你乖，来来来来，阿爸，啊，祝你老黄金。哎哎，好了。讲空间很好啊，空间空间，先做健康的哈。阿公，我邀请你。小慧，你怎么会喝酒了？阿公生日嘛，喝点没关系的啦。我敬阿公。好好，不要喝太多哦。好，谢谢谢谢哈。阿爸，啊，这阿忠啊，假的，这红包阿忠啊，要给你啦。啊，这包我的啦。啊。啊，一个红包，是啊，我你生日快乐啦，康健啦。啊，有啊，你遐尼功夫要创啥？来来来，我你是讲咯，就闹这个猪脚面线，啊，甲酒就好啊，你咧咧，啊，就这个红包这啥，这功夫方面。啊，来来来，我来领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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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我来听你电话。啊，哦，好，好，来来。你吃吃哈，喂，啊，我是啦，啊，阿旺，啊，什么？你妈妈突然不舒服啊？好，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懂了，我懂了，好，我马上过去哈，啊。病院啦，我来因家照顾因老爸哦，你请假啦。爸，你伫村吼，我带妈来病院。好，你走吧。洗身躯哦，洗身躯哦。洗身躯，洗身躯。对啦对啦。哎呦，阿伯靠怎讲嘞？对，妈，好一点没有？看后啊，医生说你是感冒引起的，没什么关系的。对啊，我们匆匆忙忙的来，你爸爸一个人在家，不晓得会不会有问题，不要又像上次那样去开瓦斯炉就糟糕了。不会的，你放心，我会注意的。你要怎么注意啊？哦，你是不是又找阿勇来照顾你爸爸？
阿芳，阿勇人不错，我也知道，但是也不能说他人不错，你就要嫁给他做老婆啊。你想过吗？他那么大的年纪了，又有一个小孩。妈，你要说什么吗？我也没说要嫁给他，我们只是朋友而已嘛。别骗我啦，朋友，啊，男的女人到底做朋友就是想要结婚呢，啊，我的到底会多啊。哎，傅彦文，今仔日我总叫你来收拾你的头面啊！哎呀，总叫你，你这个万恶的罪魁祸首，为着母亲的安定，请你唔通大开杀戒，赶紧回头是岸啊！这有鬼！哎呀，你好就。你讲呀？嗯，好，我就会听好不？兄弟情，父母心，乡土缘。大家到底有缘啊？兄弟有缘。朋友，我真弄不明白你，一天东省西省的，省的钱干什么用？啊？哎呦，人死了两腿一伸呐，什么都没有了，钱也带不走，你把那钱留着给谁呀？那你就不懂了，你没有儿女啊，你根本就不了解天下父母心。像现在这种社会哈，说真的了啊，能够留多一点给他，总是好的。我是没有儿没有女啊。喂，啊，哦，你打错了。没有啊，我是没有吃过猪肉，可是啊，我看过猪走路。我是说呀，这是有出息的儿女，你就是不给他留钱，他也是照样过得好好的。要是没有出息的儿子，哎呀，你就是给他留个金山银山，也是没有用的。要是出了一个不孝的儿子，他恨不得你早一点死，好分你的财产呢。哎，你不要胡说。哎，我现在这儿子啊，孝顺得很呢。哎，我告诉你，朋友啊，好好的用脑子想一想，孝顺不孝顺呢，一试就知道。要啊，你爹爸我有代志跟你讲。自从恁兄弟吼安尼来分车了后，我就一直来注意讲恁每一个兄弟啊，到底是咧做啥物事业。结果到今仔日我甲看看吼，啊，你都拢经营啊，啊，你无用，这是阿芳的代志，安尼。无，阿爸，家己行阿祖阿就无爱我去插咧。我知啦，你有不得已滴个啊，这阿爸无怪。啊，你安尼吼，无插这过几行的代志，啊，你也无兴趣。啊，总啊，即摆搁咧嫌艰苦，搁改行，啥物咧做迄个黄金机会啦？黄金机会？是啊。阿爸，你是讲啊，总啊咧做黄金机会哦？对啊。迄袂做的人，袂做。哈？啊，袂做人，伊就做噶。哦，我搁驶到迄个进口车。啊，搁挂到迄个宣传表，哦，啊，外遐摆咧，行到够方哦。阿爸，这黄金机械吼，就是咧跋金仔鸟，袂空袂空啦，甲跋鸟拢同款啦。这你也甲藏一个脑做啦。我藏脑好啦，够好哦。当初也袂讲来，大家来分咧食啦。哟，啊，你这黄金机会。有遐尼内行哦，啊那安尼，这风险有偌大？无啦，内行我是无啦，但是一寡朋友定咧讲这，我有听的啦。即款的吼，算讲趁真大条啦，啊料偌真正佳啦。
袂输敢那咧炒股票的，这断无准，迄本无归啦。阿忠啊吼，拢嘛定来，就是讲伊家己偌搞咧。啊，即阵佫做了阮顺顺顺，手气佫当好滴个，啥物人甲讲嘛是袂听落去。嘿，等下你变怎才好啊？阿爸，不要紧啦，你也免遐心烦恼啦。照我所知，阿忠啊，身躯边现金嘛无真多啊。纯粹万一老总了去，也袂真伤着。我看，我都发错啦。纯粹到时若了去啊，开钱买教训啦。对，哈，安尼我咧看吼，这几支项有人帮你，你也是该收起来做。哦。几支项啊，收转来是无要紧啦，我来做无要紧。但是。到时我听阿总啊加讲话咧，袂啦袂啦，阿总啊今日就甲我讲过啊，伊讲吼，伊甘愿吼将这过几项哦交互你落去做，啊。生理啦，啊你家己咧，拼甲一只敢那牛咧，啊我这也做投机哦，现金拢摸断啊，这个叫做投机哦。要卖出，要卖出。哎，嘿，好，来，好。喝醉酒摔伤了头，医生说不知道有没有脑部受伤。你有没有照 X 光啊？照过了，正在等结果。哎，医生来了，医生来了，家属都来了。对了，女主外面有病人，你先去招呼一下。啊，医生啊，我爸爸怎么了？不急，看一看。结果怎么样了？怎么了？从这张片子看起来，他脑部没有受伤，等清醒就好了。阿公醒了，阿爸，阿公，阿爸，我来看看。阿公，奇怪，怎么会没反应呢？霍老先生，霍老先生，阿公，你听见我说话吗？阿爸，我要安啦，我来叫你听无啦，阿爸，阿爸，我阿忠啦，你也给你吧，阿爸。好我该大声啊！阿爸，我阿妹呀！哎呀，你别安尼大声声啦，听医生讲话好无啦？我来看看。好。哎，他有反应啊，怎么会认不出人呢、啊？他是不是受了什么刺激啊？喂，啊你看我创啥？奇怪啊嘿，那是你三兄弟的几天假，妈要吵架拉架，那是你的代志呢。啊，若讲我这个新妇哦，做了有够假啊！点点啦，较细声咧啦，厝内面代志都爱说互听哦，我都搁举一支麦互你放上。阿爸，阿爸，我三兄弟的老做什么表？你都甲我骂啦，阿爸，你骂人讲话都无啦，阿爸。没有啊。不是啦，朋友是阮阿伯啦，我阿勇啊啦，阿勇啊啦，阿爸，我想你会记得无？阿勇啊，啊，
谁啊？阿爸老人痴呆症啊，去啊！好食无？这不是便宜煮的呢，这我挑人家己回去煮给你吃，啊，你加吃吧。阿妈，阿伯来量体温。阿勇哥啊，这两天为了阿伯的病，你忙坏了。太好了，我要不亲自照顾啊，我也不放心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是你身体也要注意啊，要不累垮了，阿伯谁照顾呢？是啊，我知道，谢谢你关心。干嘛跟我这么客气嘛？二哥，我是不是做了什么事情你在生我气啊？没有没有了，我是因为我爸这样哈，我心情比较不好，对不起对不起。这边走，三舅公啊，你来哦，你来过，谢谢，谢谢你们了、哎。文佑啊，我早就该来呀、啊，就是三叔公在家里边这个磨蹭啊。什么的磨蹭啊？你自己讲话讲啊，未清未楚啊！哎呀，但是那是是安怎啊？顶几天都啊，身体啊好好啊，什么念念都安尼。哎呦，啊是想啊，家里你身体煞比我较歹啦。文佑啊，都怪我，不该那天让你喝那么多酒的这。你们聊吧，我去忙别的事了。哎呦，你跟人闹别扭了？没有啊。我看你的脸色，我就知道一定两个人吵架了，对不对？快，赶紧跟人道歉去。没有了。快去。没有。哎呀，我的皮呀！快去，进去。啊。哎呀，文佑啊，你什么病不好害，你非要害这老人痴呆症不行，这以后我跟谁抬杠啊？我别看放尿啊，别放尿啊，你给擦海扁瘦，给擦海扁瘦，来啊，你给擦海好势呢，唔当去又跋倒啊，个七少年八少年讲哎呀，比我这老的较嗨！啊，整死我了！啊，假的，你这是……刚开始是真的了。我醒了之后哦，这个头脑哦，迷迷糊糊。啊，后来我那三个儿子来了哦。又想到我那个三叔公啊，他那个凄凉，我就趁这个机会哦，想试探一下，看他们哦，如果说我万一有什么事情的话，对我怎么样？所以我就趁这个机会装到底，来看他们的真面目，看怎么样？不然的话哦，有一天我真的躺下去的话，我那个时候啊，想哭我就哭不出来。哎呀，文佑啊，平常看你挺老实的，没有想到你。你还有这么一手啊！哎呀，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啊。嗯，我们做父母的人哦，对，只能生他的身体，抓不出这个儿子的心理嘛。嗯，所以我现在这样试一试，做一做也好啊。这样做嘛，早一点知道，早一点看破。哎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事情哦，只有你知道，你千万不要泄露出去呢。当然了，乖，你要装个像一点。嗯，放牛啊！这青菜给加吗？来碗面啊，碗面。来，阿妈，我看。我来吃了。没。你家己只食了袂好势，我还伺候人咯。我吃，阿妈，我是无好吃啦。阿妈，水
这边哈，啊，最贵了，最贵了，啊，好了，啊，好了，阿爸不要吃了，来，我去水哈。是不是阿妈吼，应该爱甲阿爸洗身躯、洗洗下，好去睏啊。我一个无闲也煞袂记，我随来甲洗。你无闲吼，啊，就我来洗就好啊。阿聪啊，你较袂晓洗，我来甲洗就好。啊，我就袂晓洗，啊，洗裤也毋是啥，啊，阿爸吼破病拢靠你一人，我袂用你啊。好啦，今日互你甲阿爸洗身躯啦吼。我洗啦。哎，阿弟啊，那你是咧创啥？啊，甲阿爸洗身躯，你也咧甲我烧青？大兄弟兄。阿爸的身躯今日换我洗啦，我过去都较接触我，较无机会照顾阿爸。我最近搁有哪无头路，照顾阿爸的脚骨，你尽量交予我。原来这三个兄弟阿哥对我这么有孝心，嗯，好得出好顺，袂歹。我看安尼啦，咱大家免烧钱啦，规日咱三兄弟啊斗阵来甲阿爸洗身躯，还我先洗一遍互你看，后边恁就会晓，安尼好无？啊，安尼嘛好哦，吼，好，姐，来啦。阿爸，阿爸，起来啦，起来，身躯洗洗才睏啦，吼。嗯嗯嗯，睡，身躯洗洗较好睏啦，吼。来啦，阿爸。无辛苦免困啦，来来来，爸，我扶你起来啦，来来来来来来，辛苦岁数较爽快啊，谢谢谢谢，钱拿钱，钱拿钱，钱拿钱，免免钱拿个钱哦，来来，我不会不会，哎呀，哎，谢啦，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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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是免啦，我还睡啊，辛苦哈，先把这个放起来啊，就两块。安永姨，啊，你唔准备要甲阿爸送去安永姨啦？这我无赞成哦。大哥，这间安永姨的设备这么好，医疗设备佫真齐全，我看咱若甲阿爸送来遐吼，会比咱甲照顾佫较好。对啦，甲阿爸送去安永姨嘛是不得已的啊。你也知影咧，阿爸这款病吼是愈来愈严重啊。啊，你讲目前吼，讲咱再加应付一个勉强，还佫会用你啦。啊！既然讲后摆愈严重，是要哪个照顾啦？对啊，大伯啊，啊人阿叔啊嘛爱去找工课，啊你甲阿宗，你嘛有佚头伫咧无闲，啊哪有时间通照顾阿爸？啊本来阿爸这款工课是我这个做媳妇爱做，啊不过阿爸是我的大官呢，啊伊查甫人，啊我查甫人哦，伊嘛足侪无方便的对无？啊若是佮送去安东尼，啊人迄有专业的通好照顾阿爸，阿爸若送去遐哦，会比伫咧厝的有较好无较歹啦？送的是死囡仔侪。送去安养院，过去甲了话题也袂晓。你安尼讲是无唔对啦，但是有一项代志，咱唔通去学袂记啦。迄个亲情啦，虽然阿爸伫咱厝内面，咱袂当甲照顾讲讲真好势，但是起码咱能够用爸囝的亲情来照顾伊。也安养院敢有在了？安养院敢袂当用亲情来照顾伊先？哦。让我讲，这句就跟差不多。大哥，安永伊虽然无亲情，但是因有上好的医疗设备佮专业的人。阿爸即摆治疗这个病，随时拢有变化。死后是医疗设备较重要，还是咱的亲情较重要？对啊，啊阿爸即摆佫一个空空嘞，啊恁有亲情，阿爸敢知？这个三八查某，你才咧空空戆戆嘞，我咧佮你空空戆戆。我唔是安尼讲，
咱做人的囝儿时阵，爱有良心哦。你著想看嘛，阿爸因较早甲咱生出来，咱嘛一个空空戆戆，变做四大人的，敢毋讲嫌咱这囡仔空空戆戆，啊就阿歹滴咱心。那是用外口良心。哎呀，我的事是无甲遐严重啦。咱若讲甲阿爸送去这个安养院吼，咱嘛是爱定定去甲看，啊嘛爱去开钱呢。啊，若无亲情啊，他差袂去乌汉钱呢。我无赞成。哦，你无赞成吼，无赞成无要紧啦。但是吼，我还是爱讲亲情哦。人阿姐也得无用，到时阵哦，我甲阿总若是讲有代志。会阿爸的代志都互你照顾，啊，你爱负这个头底哦，啊，你敢袂？啊，你讲啊，你袂无？答应你啊，答应你、啊，上好对伊吹哦，一天嘞，得嘞。我着知知嘞啦，那阿爸拄到时阵吼，大家拢会晓讲迄落好听话啦。啊，正经代志若换到你的时阵吼，哼，大家敢会走敢来飞嘞？还有啊，哎，各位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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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欢迎各位！这里以前不是温泉旅社吗？现在怎么变成安养院了？是。以前是温泉旅社，做日本人生意的，后来政府禁止，改做安养院。请问你是？我是院长啊，小姓李，这是我的名片，请多指教，多指教啊。哎呀，这哦环境袂歹呢，搁温泉，阿爸用洗温泉，哦，我咧看到连我都想买只大嘞。对对对，这位是阿伯是吧？哎，阿伯，来来来，大家里面请，大家里面请。来来来。阿琴呐，阿琴，阿琴呐，阿琴！来了来了，叫叫叫！什么事情啊？你没有看到我在忙啊？26号的病人来了，快去收拾房间了。好了，马上就好了。你说26号哦？对啊。好了。院长，哎，你们这样大声小叫的，病人受得了吗？来这儿的病人都没有感觉了，有感觉的不会来这个地方。我带你们去看房间啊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来来来。我们这儿的医疗设备很好啊，有时候还用氧气哦。走。
大家请进。凶什么凶？阿德，东西放这。你去外面等。阿忠啊，你讲真好势所在，对食，你爸爸带食。对啊，真来歹。这设备好，啊阿爸家一人带一斤，也未臭杂嘛，对无？啊，佮有温泉，这正温泉别种呢。你有看无？这内底大一群人，拢一群型的，你阿爸佮因斗阵，安尼你敢会甘心？哎呦，大伯，你哪会讲安尼？你哪会个人安尼？啊，这么阿爸嘛是佮遐差不多啊。你听听嘛。要阿爸带我食，我无赞成。好啊，无赞成会用的啊，啊无赞成阿爸带转来，阿爸若带转来，互你负责，阿爸才互你照顾啊。你我安怎？你敢那拢好人你咧做，歹人拢阮咧做就对了。你做伊好，阮拢做不好就对了。爱当卖药。这款的物件，看要安怎吃？那吃的咯。我看来外口要看人好吃。了解。人生啦，你。较侪钱嘛无路用，唉，人啊泛泛啊，你咧看啥？哦，是我，这个就是我啦，啊，这阮老的啦，啊，都已经死几啊年啦。哦，啊，你有后生无？有哦，我四个咧。啊，我四个咧。四个啊？嗯。哦，安尼就好命咯。哈哈哈！啊，后生拢在创啥？做生意，吃头路，无一个得赢。啊，哦，安尼才给你送来这就对啦。是啦。哦，啊，是讲这嘛袂歹，老烈老烈啦，吼，靠伴。阿伯，安尼讲嘛是。阿伯，你不要再装，我知道你根本没有病。你那天在林藏伯办公室门口，我全看见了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我只是想试探我那几个儿子，想袂到大家拢给我作信我，连阿勇啊，啊我作伤心。你来遐坐，免啦，有啥物话就徛咧讲就好啊。去坐啦。你伫咧问我讲，阿爸要交予我照顾，结果哪会拢唔敢答应？这是什么原因？我今日要讲给你听。前几天啊，我人感觉无爽快，去予先生看，先生甲我诊断讲我心脏病。随时会死，啊！我人都唔知啥物时阵要死啊！
啊，你阿爸放予我家己一个照顾，我当然嘛唔敢答应。昨昏我离开安养院了，我阁走去病院详细检查，迄医生甲我讲，凡说我这毋是心脏病。反正是甲状腺亢进引起的，叫我落抽血，较前面落检验，啊，我有抽血要检查啦，将你报告出来，讲我是甲状腺的问题啦，不是心脏病。甲状腺若医好，心脏就无问题啊。所以我今要甲你讲，阿爸你若无爱饲。我要饲。啊，你意思就要甲阿爸带回来？当然嘛，要甲带回来。但是啊，你来甲斗阵，咱安永义甲阿爸带回来。啊，你要带，你家己去带，哪落安尼拖脚规阵啊呢？阿妹啊，那我家己去带阿爸回来，阿庄阿甲阿丽也无去，阿爸会伤心啦。无会啦。阿爸这摆哦，拍甲拍带拍带哦，什么人去娶，是什么人无去娶，伊也唔知啊啦。你家己咧拍带拍带啦，阿爸无老人痴呆症呢，那是假的呢。假？大哥，你哪知影？阿芳发现的，阿爸毛甲阿芳承认啦。阿爸，这是条讲假老人痴呆症。一试看咱三兄弟啊，是啥物反应？结果咱三兄弟啊，足不好个，足不好个，我也咧伤心失望。我来个送医馆所在咧受罪，你敢想看嘛？咱做人个时阵，啊，你敢对自己良心心？恁到底要去啊？不去啦？阿忠啊，我敢敢去哦？去有当着阿爸面死的，无去让妈遮奇怪，一定妈甲像臭头家啊！做唔着代志，心情爱让妈呀！啊，你当然是袂惊，对唔对？啊，你用讲你去破病理由甲阿爸讲，阿爸也听咯。哦，一定都会甲你恶落呢。我讲你足友好，啊，阮无共款啊，阮则唔敢。刘妹，哦，头摆好人拢你咧做，啊，阮拢做歹人。你我看哦，你家己去接就好啦。不过我是希望免你接触的。阿忠啊，阿丽啊，恁来想看嘛？恁两个是阿爸的亲生的，我若无去带阿爸，阿爸是怨叹我一时啊尔。啊！恁两个也无去娶阿爸，阿爸还怨叹一世人呢。安尼啦，咱斗阵来去啦。我袂甲阿爸讲我破病的代志啦。恁妈吼，大家斗阵弄妈，好无？哦，看得好啊。阿爸，莫生气，甲阮来转啦，好无？是真的假的？莫三八啦，跪了。爸，阿爸，来等啊！阿爸，阿爸来等啊！阿爸，等等来去。阿爸，等来等好了。没有啊，孩子们都认错了，我看你就原谅他们，跟孩子们一道回去吧，啊？来等啊，阿爸！等来了，拜托你啦！演几回？我唔知要安怎样啊，讲恁只。做人的囝啦，敢安尼做坏事？我这个做老爸，已经是有够开化。我无求讲，恁就要来友好我，也是讲恁就要来报答我这个父母恩。颠倒，我嘛是希望讲安尼，恁每一个人，大家会当看较正门的话，予我这个做老爸的人出去较有面子。恁若不是，
一个一个吃到这么大，若不是说当着路弯，要不就是打让我这做老爸来在操心，来在烦恼。那若无，就是说你若较趁有吃咧，学着下摆，无多人用我这个老的这个存在。我这个做老爸，敢有多一点讲对不起人生？恁老母安尼早死，我无搁再娶。嘛是惊讲哦，恁安尼细汉的时阵，予后母来苦读，我安尼暗暗悠悠，就甲恁娶到这么大。恁在破病的时阵，我做老爸人，敢有甲恁等恁杀掉？想袂到我一个吃老，身体安尼小寡唔拄好，恁就安尼甲我骗。甲我讲，就来去住迄款迄落温泉别墅，设备拢一流的啊。总讲一句，恁大家拢惊我这個老来甲恁拖累。你唔通想讲，用迄落什么号做什么金啊？用迄落钱摕来安尼，要来友好我，迄落做什么金？啊！恁我老大人就会欢喜。我甲恁讲，恁若无迄落心哦，干那摕迄落钱来给我，我无稀罕。爸爸，文勇，我看你就少说几句吧。孩子们都知道错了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吧。啊，你快叫他们起来吧，这跪着多难看嘛。啊，文勇，爸爸。起来了，阿爸，咱来等哪哦？不不，阿爸。兄弟情，父母心，乡土缘。大家打听，有缘啊！兄弟有缘。太歹看了，我是做回头的了。所有的代志吼，我会通担落来啦。所以讲爱红关吼，嘛是我去关啦。都不是干那去红关就会煞的，讲迄几啊千万的呢，我是惊伊讲哦，咱去红回头哦，无等到欢喜甲咱判哦，伊就已经抬到咱家，甲咱两个阿公拆车落魄啊啦。无咱来讲酒，暂时哦逃过这关，再搁讲啦吼。酒，要哪酒啊？阿啥要酒来？阿孙叔讲人要酒来，咱嘛无物件好皇帝啊，是谁敢酒来？无啊，咱有啊。咱有。咱无阿爸有啊。哦，你是咧讲阿爸这间厝地哦？对啊，伊咱这嘛饲鸡吼，咱这个厝地吼，伊太贵了，咱暂时先该抵押一个啊。我才当低压较合济，啊，总做讲有啦，我嘛无才当用。是到咱这个租厝，嘛是搁了着我的手哩，我来对得起阿爸啦。我上街咱嘛免掠去关，阿爸嘛袂讲见死不救着无。当初是。阿爸就坚持讲无要分家，啊是我家己甲恁强强买。我嘛是想讲吼，出来创造一番啊事业。啊，家既然甲分落啊，是好是歹，要做乞丐是要做皇帝，我都莫承担啊。我袂用搁再来卖咱这个祖厝啦。你讲安尼是无唔对啦，啊，不过咱都甲以前都袂比的，咱这嘛是要救命的了。救命！但我即摆我这个命比较就较不如，有啥好救？阿忠啊，拜托你啦，我求你啦，紧个啦！阿忠，你是咧起痟了啦，起来啦！你哪有爱求你甲阿爸讲啦，甲阿爸求一下啦！阿
阿爸伊若知影讲哦，咱要甲卖这个厝，阿爸一定气笑的啦。上过咱是叫阿爸卖一个对无？安尼嘛有通好救，咱这个家嘛有通救，对不对？拜托的啦。你先起来再讲啦。怎啊？我嫁你这么久啊，我从来嘛唔捌救你。无论怎样，你一定来答应我一摆啦，今年啦，拜托的啦。阿忠啊，你若无替你想，无你嘛都爱替我想，好不好？咱稳死，今年吧。好啦，我来救阿爸。阿爸，大哥，你们都在啊？你要不要？啊，恁的朋友代志，现在怎办？恁的朋友，啊，要调七八千万恁的朋友哦。啊，哎呀，啊，几落千万，夭寿嘞！啊，是做啥物生意来了阿祖？无啦，你这讲个嘛是可怜啦。啊，都阮朋友因的某啊，三八天头啦，无代无钱哦，甲人去耍迄个六合彩，啊，佫兼做跳啊卡啦，啊，煞叫大头头走去。啊！阮朋友全去投票几落电话啊，落去耍迄个黄金的机会。伊嘛想讲要趁一寡当来补，哪会知影人算不如天算，连迄机会嘛输了了。对哦，因迄翁哦，那带衰尾，对无？啊，卖遐个假鞋，啊，佮伊甚物黄金机会？哼，生鸡两毛放鸡屎啦！即嘛吼输到车屎尾咧啊！人吼要告因翁仔某早起，用着去关呢。可怜，那天哪可怜？正当头脑唔做，咱要做这款投机生意，这要可能吗？是应该的。爸，这个恁囝，你敢未见树不见？嗯，阮囝，迄阮囝啦，恁要先扒两个啊，或者讲伊要了不要紧？伊可能是爸母死早无人教是，你知？阿爸，迄个跳楼会有抓去关的了。啊，那出了这款囝，早有跳楼，跳楼死。啊，我今麦在讲对倒去？啊？我两三个囝，大家拢在情噶，哈，拢外口趁钱呢。嗯，伊要哪会甲我做一款了不落千万的代志？嗯，我甲你讲，我咧种太好。啊对啦，阿丽啊，阿爸讲咱这旧厝要搁还翻的。哦，要还厝哦？啊，好啊。阿丽啊，你原来爱出淡薄啦，我爱出钱哦。是啊，大人拢爱出啦，恁两个大兄人拢嘛要出，啊！不过我随便来去美国啊！我看我这份里面出啦。啊！你来美国啊？明仔载就要来去。无咯！啊，就这么大代志，你也唔免事先甲参详，我走就要走啊！我惊你会未答应的阻止我，我唔只唔敢同你讲。阿丽啊，你是要美国创啥物？就是讲要来美国发展啊！啊，三万三伫遐咧等我啊，伊有一套真好的计划呢。阿爸，我若安定落来吼，随来接你去。你去美国，感情也无得来就。大哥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功成名就，衣锦还乡。哦，啊，你若无成功，啊，唔着说，永远无要倒转来就对了。阿爸，阿你遐人着要接你去美国啊，对无？啊，几岁哦？厝较袂买咧，免烦啊啦。你还乱讲啥啊你？爸，你应该出去行行看看，国外袂歹，尤其是美国，好，空气阁好，水质阁好，环境阁好，你绝对会惯习，会介意，唔免。我安尼几落十年住即个所在吼，我安尼惯习惯习啊，我无需要讲吼搬去住人个别人国家个所在，我袂惯习。爸，时代在变，观念嘛在变啦，你应该要有即个地球村的观念才对。什么地球村嘞？我唔捌啦，我知影讲咱即个村袂歹哦，我拢住即个村吼，食遮个水啊，食遮个米大汉个。嗯，我甲你讲，咱人啊，就爱饮水思源才对啦。爸，那你安尼讲？我要来美国发展，安尼就是无饮水思源哦。哎呀，阿爸不是迄款意思啦，阿爸是咧唔甘，讲你要去遐远啊。月弟啊，我做啥物代志拢唔对啦，要来美国嘛，互恁讲甲敢若秘书讲十恶不赦，做啥物大条唔对的代志共款。总共一句哦，我无爱你出去，你安住喺台湾就好啦。我机票拢买好啊啦，明仔载就要来去啊。啊你，啊好，你若在有在条人出去哦。你都不能够把他倒进来，阿爸，今麦厝会歪弯啊啦，要囥在我住啦，恁大家拢大汉啊无？
一个啊一个拢想要出去啊啦，无爱住喺厝内，我也算唔知，管你拢无法咧啊。大叔，你保重啊！你一定要记得传两通给我，要写信给我哦。用功读书，好好孝顺阿公，听你爸爸的话，嗯。基本讲哦，你若去外国啊，爱好好啊拍拼，为着你家己，为着阿爸，为着咱家家，好好啊创造一番啊事业，唔通去外国人甲咱笑衰。我知影，我知我有真侪缺点，伫大汉啊，我嘛学到真侪代志。无啦，我一个腿腿哪有啥人学啦？大汉做代志稳重实在。不是像我这轻浮，王爹卡大是对吼，这就是咱国家的传家宝，你爱好好记心肝啦，啊！我唔敢放过你。阿弟啊，我来车来等你。来啦。爸，你要好好保重家己的身体。我若去美国了，会甲你寄一寡补品，等下你补身体。不免啦，咱阿爸吼，你也无管，身体都勇健健的，那就什么补品啦？连到你家己吼，出门在外口啊，事事行行爱较顺利的，阿爸是无多多在身边照顾你，吼。我知影。阿爸吼，昨暗在讲叫你吼，有在条就卖倒转来，那是阿爸咧生气讲的一句话，你唔通放在心肝内。电脑吼，有闲的时阵啊，爱电脑多登来看阿爸，啊，像阿爸这款年岁啊吼，吃一年是减一年啊。爸，我直接登来看你啦。这债，啊，提好算万债，这是恁阿母吼留落来手尾。多谢你，三万三一定真欢喜。阿爸感觉三万三这查某囡仔吼，袂歹，你会肯甲撮下，吼。这好，这啥？咱要还厝，我是国家一份子，我嘛要出淡薄啊。戆囡仔不是安尼，阿爸是安尼在讲，你若出外吼，较无方便，你早咧用。无啦，阿爸。这是我的心意，你定要收起来。我要用的所有还阁有咧。好，过来。啊，几点的飞机啊？12:30。阿爸吼，阿就也免讲，要来去李长迄个所在，甲参详一寡代志啦。要么是要送因，无恁大兄送你就好。阿爸无法度同送，阿爸，我要来去。哦，阿你要较细腻哦。你看这多灯啊！啊！先出去一下。阿庄啊，你哪样啊？
你查这厝起甲硬钢，那去予地下钱庄摕去，会啥物后果啦？咱这间厝虽无去，咱也搬去路边住呢。哎呀，我真正是走投无路。啊，走投无路，敢着个头地阿爸厝起甲硬钢是？那阿爸知影是要安怎？无啦，大伯啊，你莫怪伊啦，迄是我叫伊去偷摕啦。那阮阿祖啊，伊嘛唔只会叫山猪甲拍到安尼。阿祖啊，你吼，代志愈到遮大条啦，也唔敢讲，也唔敢参详，啊，家己咧乌白变，变到这款地步是要安怎？哎呀！我就是代志要到大条，我唔知无咧面子找你参详。咱是兄弟啊啦，兄弟啊有难同当，有福共享。有啥物代志你会甲我讲，咱来想办法来解决嘛。我这个代志母一个是已经未收山，我稳死个啦。总啊，无管偌困难偌大条的代志。我做大兄，一定甲你吃到底。哎呀，几落千万呢？你哪有都甲我解决啦？过去安尼，仅存三十外万安尼。不是我唔好，我刚提出外号，我被投诉了。兄弟啊，恁硬开八百万去啊，我嘛四过少，少几落位才少有头，今嘛嘛爱立面相。不是我，我遐爱伊是要死，我若卖签表好彩，嘛要甲你拖累到安尼。哎呀，我现在吼，真正是进无步，退无路啊！这负债我无多还，咱吼已经分家分了啊！我归去啊，还要翻译来宣布讲我破产啊，我拢未去拖累恁嘛。阿总啊，你哪安尼讲啊？你当当时小分家嘛讲过，分家无分心啊！你的代志就是咱家庭内的代志啦。啊，你去宣布破产，阿爸哪知影外伤心啊？我真正无在了天价负债啊啦！我看吼，我若不是去用台戏，我就是爱去坐牢啦。哎呀，阿忠啊，你莫讲安尼啦，你讲你是不搞黑家伙啦？哎呀，我这个家吼。现在开始，拜托你，阿忠啊，运来想到啥办法无啦？我就是已经拢所有办法拢想过，就是想无，唔敢想对阿爸这间厝来。阿妹啊，咱，你这紧提阿爸的房间甲藏好，哪阿爸知？最详细数目是偌济？遮济啊！就是遐济，毋则无在了数。啊，就是讲有人要借咱，我甲李小虎嘛无在了啦。看你啊啦，紧去找三叔公啊啦！三叔公啊，人面较阔，看有法度通甲你斗三工。咱即摆吼，有法度有希望，我甲赶紧去转。啊，我也来找我的朋友，看有在了帮忙无？哎、欸，阿壮，
上代志是千万袂用阿爸知呢。阿爸是我万唔敢讲，以后全部全部拢阿转来哦。你放心啦，我袂去自杀啦。讲个啊，讲啥话？你去啊！想讲要摕一寡现金，安尼周转一下，对无？三叔公，你看哦，咱这庄仔内唔少这款金子哦。哦，你是困手要提遐侪钱，咱这个庄仔内啊，有啊，有一个人有法度，真是这种人哦。哦，伊最近赚偌侪钱呢？咯，唔知要招人无？哎呦，我三叔公啊出面，伊一定肯的，没问题。啊，那有金啊？三叔公啊，这金主是啥物人啦？阿道迄个贵正庄啊，你唔捌哩？阿道，哎呦，迄文友啊，第二后生啦，伊哦最近哦，好啊，赚偌济钱呢？你去找，你甲讲三叔公叫你去，绝对无问题。老实讲啊，那你咧讲迄个郭庆忠吼，即马是散到尾哦，跪厉害啊啦！哎呦，干那迄个黄金机会吼，输不落千万呢啊啦！他无可能啦，迄着因老爸文友啊，早起才甲我讲的，讲哦啊，因阿庄啊赚偌济钱呢，所以吼，恁去找伊绝对无唔对啦。哎，老实讲啊。哎，你是无看三叔公啊？已经老翻天啊嘞！啊，讲话安尼起起倒，都咱讲东伊讲西，啊，你安尼敢讲会落？好，三叔公，啊，无我来走啦，我来走。来，来，来，好。哎，小蛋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么出去，若撞到阿米啊，你赶快甲张了，甩派出所，替我故意诈欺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哎呦，顺行哦！他拄只这两个是啥？咱来找我创啥？啊，哟对啦，我想呀，讲要来甲我扭选票啦，啊，但叫我讲邓和尚，我是呀，煞袂记的啦，啊，但要安怎？我无在了，这个孩子做什么证书牌啊？我来乌白等你拖到到你家里走的，你来原谅我。小花钱啦！哎呦，一世人嘛无法度通赚遐多钱。
阿爸，我这摆我这个难关也渡会过哦。我阿摆我一定好好做人。你何时要渡这个关？你赶紧渡，啊！卖出来要我砍掉，卖给我砍掉你，多人多家己。阿爸，你讲啥？我讲啥？我讲无你这个后生，我甲咱两个后生尔。阿勇啊，甲阿丽啊，你哦，有心就做老母啊！阿爸，我才是你亲生，阿勇啊，不是，我才是亲生啦！亲生，你一句话讲我是亲生，两句话我也亲生。好，来，你老母，你老母亲自把我给接出来，你老母亲自把我给接出来。老伯，心痛啊！较紧的啦，把提这轮。好啦，我咧紧啊，你是咧换声？
你是安怎样啦？做啥人？你嘛点点啊搬啦？啊，就咧搬厝，啊，你嘛提较好，拖对只对头壳跩甲你猫落去。啊，你小可搞话呢？你啊，搬一个工课你也安尼？哎，啊，迄落搬厝的迄落搬运公司哦，啊，我都有熟识，啊，咱都规气用迄钱请人好啊，啊，咱就安尼起滚动就啊。你嘛拜托的，佮请人来搬，你嘛是当作啥？咱要搬去阳明山大别庄去哦，哈、啊！我敢着佮请一个工队来较闹热哩，即落见笑呆哦，你咪是见笑，敢用要米堆土坑落啊？紧搬啦！来，再过来。阿德，阿德，阿德，来来，再叫。阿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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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不回山上去了。你爸爸不是在山上等着你回去吗？对呀、啊，我们通过电话，哦，我爸爸把我骂了一顿呢。他说，陶哥，你在最困难、最需要帮助的时候，我这样子跑掉的话，哦，忘恩负义啊，不行啊，这样给我们原住民丢脸。阿公啊，叫啊，阿公家搬搬好势未？阿爸，阿德哥等下呢。大哥，阿德哦，怎么又回来了？哎，没有啦，因为哦，我忘不了你那个30块的早餐。阿爸，阿德哈、哦，真有道理。哎，敌人最困难的时阵，你给我多等下跟人打拼。阿德，你很好，很好。阿公，阿公，阿公，箱准备好，可以拜拜啦。哦，好，好，走，没问题呗。好，阿张你，阿德，这是哪里？好好好，过来过来。阿德，你真够意思哎。做人本来就要够意思嘛，要不然怎么算是个人呢？越做越壮在上，我问你，我无在调，将这件事保护掉，这就害越做越壮，心思歹啊，讲四季来就去奔波你咯，祖先是要怪，怪我问你，我家己一个人，莫怪这囡仔，本家嘛是我做主，为这件事。也是我做主，后摆我若死了，莫甲我立牌位，我无面通好见。阿爸，你妈会讲啦，真粗哦，等你一个我甲买倒转来。你告诉我真在是，咱今日行到这个地步。拢是我过程中一个人所作所为，你若要怪就怪我，你若有良心，就来甲抓抓去，我若出去，大家当然不拢拢死啊！阿公啊，你莫误会真大。阿总，你在后面讲啥？做工作嘛在想，拄阿总阿讲迄话哦，拢全是囡仔，囡仔你讲的话。你唔当信，要怪怪我就好。阿总啊，阿就一时糊涂，脚步踏唔着去。从今以后，你乃当悔过，请你做一做，你原谅伊。阿爸，我这个人哦，没啥物原谅啦。阿总啊，你莫去讲啊。起价，
庄乡的百姓，阿请。但吼、哦，做生意了，搁较侪钱，财产拢了去，人搁较善，也不要紧，会当搁倒转来。家己青果行这个看板啊，对咱意义真重大，袂用安逸杀的。对，别行哦，拢会用安逸杀的。这个看板哦，绝对袂用安逸杀的。啊，对了，放在车上，不要弄坏了哦。我帮你检查情况。阿弟啊，你这次再回来哦，我是很高兴。不过听讲哦，这薪水哦，我是没有办法给你啊。老头给，你先欠着了，等到你们郭家哦发了财啊，把这个古厝买回来，再来跟我算，好不好？阿爸，阿弟啊，讲这句话上好了。这真好结条，正古厝，咱一定搁也买倒转来。对啦，张先啊，阮一定搁倒转来。阮阿祖说，伊着保庇阮早一天倒转来。长辈，啊，你着甲我保庇，互我吼，你学菜搁着一支。啊，我无着你学菜，啊，我哪有钱？啊，我若有钱，咱古厝就当买回来啊，对。你哦，死袂变啦！上车了。妈，咱买住这间仓库内底哦，哈。阿爸，咱若无租一间啊公寓就好啊，也免偌济钱啊。什么免偌济钱？但咱几乎比存寡侪钱，你唔是唔知啊？咱哪有有钱？阿忠啊，这间仓库本来有工人咧住啦，啊，怎样搬走啊？啊，头家甲阿爸好朋友啦，啊，先借咱住，厝势摕一个意思意思啊，来较正啊。唔是啊，我唔是咧嫌讲遮哪歹啦，我是惊讲这个环境，阿爸唔知住惯势啊未啦。嗯，那迄个住袂惯势啦。啊，阿爸较早安尼甲用啊，伫这个所在，唔是住了好势有哩嘛？啊？这边啊，是啊，我跟他讲啊，以前啊，从乡下到这里来，找的地方工作就是看守仓库啊，我们就住在这里啊。啊，这种地方也能住人哦。嗯，哈哈呀，小伟，这个你就不懂了。哦，这个太阳一晒下来啊，哦，是安尼，我被热死，你跟他冷成的啦，哈，哦，坐到到的，亲像恁老爸这大哥的哦，哦，逼到到的油拢逼。这个还没有关系的，冬天一到啊，这四面都透风啊，风都灌进来，冻得刺骨啊！阿爸这身回落啊，差一点都变成冻肉了。哎，老何哥，哦，你们当初就是这样起家的哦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当初哦，我们来这里的时候嘛，就是看仓库嘛，哦，看仓库啊，用啊，对吧？出外靠卖一寡果子啊，啊，一千五里都嘛，大大欠起来啊，啊，他今嘛哦。无同款啊，就敢像人个运动家安尼同款，安尼跑个运动场哦，啊，就跑一阵，即马佫倒转来这个所在啊，你佫重新开始啦，哈哈哦，对对，这个就叫那个什么什么卧、哦、那个吃那个什么什么什么那个卧薪尝胆啦，对了对卧尝胆，对对对，二老哥啊，你不会觉得这个地方不好哦？好，袂啦，啊那叫阿爸安尼讲个，这个算风水很好啊。哎呀，阿爸两个在遮住都安尼发发家呢啊！啊，咱遮济人来住，发一个较食力，哦。讲一句哦，阿爸上介意啊。阿德，我们赶快卡车的东西搬下来。小慧，你跟婶婶哦，
把这个地方用布帘隔起来，隔间哈。啊，怎么？报多少钱？就把唐阿明弄个大大。好，来。阿伯，你好，老大兵，来。你坐这里，你当总指挥。我坐这里，总指挥，总指挥。哎，好，来。我敬忠了。我啦，要请教你一下啦，你公司啊，我唔知道，欠人无？我家己要做的啦，真菜啦，啊，都有影咧，什么咧讲笑？唔管什么职务啦，啊，都会当坐办公室就好啊。拍字啊，拍字我袂晓啦，电脑我嘛唔捌。哦，那文书处理简单咧，啊，英文哦。我去啦，我去。啊，好啦，谢谢。啊，拜拜。啊，英文都讲一句拜拜尔啦。阿忠，你怎安那讲啊？伊哦，人来敢请啊？会奇怪，我咧怀疑讲吼，我名声敢真是遐臭啊？袂啊，足香的啊。啊，无啊，较早一挂好朋友听着我声，惊到要死，安尼走敢那飞咧吼，死食死，倒食倒，袂输到我得迄艾滋病咧。无要紧啦。找无头路哪有紧？我饲你讲。讲笑，你找我，啊，我查甫人咧，我嘛爱找一个头路啊，对无？你要啥？你面局啊，要饲我呀？你吼、喔，做你先食米粉汤啦，食吼、喔，慢慢啊找，你就找有头路啦，免惊。哎、欸，有香无香？有香哦。无啊，你就等阿爸甲用完转来再食。哎，啊，阿爸甲大伯去倒去哈？啊，用完就透早就出去找头路。阿爸拄仔就讲要出去行行。好安尼哦，好来。哎，等肉都无几块，你妈妈安尼装硬给我，我老两块阿爸的。啊，我卡到你，搁卡倒起来，无法度啊。啥物人叫你是阮翁，对无？三八。姐啊，姨婶。啊？阿丽啊。阿姐啊。阿丽啊。姐啊。你回来啊！你来找阮住伫遮啦。下面搞好。来，阿咪啊，先去泡些茶出来。好。阿明姐吼，都暂时啦。阿爸，阿丽啊，阿丽啊，阿爸，你的屁股回来啊。这戆囡仔，啊，咱厝的拄好碰到这个困难，连困的所在都咧想问题啊！你倒转来要创啥？就是厝内底有困难，我才更加应该倒转来。阿爸，咱是一家人，厝里碰到这个问题，我本来恁结外我，所以我一定要转来陪阿爸、大兄甲二兄度过这个困难，共同打拼。你啊，我算讲大汉，较捌世事啊。啊，大兄嘞，啊，阿爹啊，出去找头路，甲舅奶奶回来。阿爸，你放心，以后咱这个厝内担当，免让阿兄一个人伫咧承担，我嘛会倒出来。啊，你咪讲，头路该省掉，啊，当倒转来遮，还是要做啥？你放心啦，只要我若无镜头咯，一定有工课好做啊！吼、哦，嘿嘿，很容易啊你。哎，阿姐哦，我看哦，这眠床嘛无够，通我困咧。哦，这个所在哦，我看我甲大婷阿眠床只哦。哦好啊好啊，这个所在只，你只咁好看。哈，安尼好安尼好。谢谢，谢谢。阿勇哥，阿芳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专程来找你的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？我到学校去找小慧，她跟我说你会来这里。我搬家，能告诉你，你生气了吧？怎么会呢？我了解你的个性，想气也气不出来啊。我本来是想再过一阵子
等我家上了轨道，我再去找你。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办呢？我打算啊，出去卖水果。你想沿街叫卖，那会很辛苦的。辛苦我不怕，我怕没人买。这钱你先拿去用。这怎么可以呢？你以前帮我很多，现在我只有这些，你先拿着用。阿花，你怎么有这些钱？对不起，我没经过你同意就把你送我的项链拿去卖了，还好价钱卖得不错，你先留着用了。阿花，你家里也很需要钱，你自己留着用。可是目前你比我都需要这笔钱的，你收下。那谢谢你。等你以后有钱再买一条送我，不是也一样吗？好，好，我一定买，一定买。嘉琪，你收下。你哪有这钱？这顶日啊，我买一条破链给阿芳啊，阿芳哦，搁摕去卖，啊，摕些钱叫他摕转来。阿芳厝的嘛，足艰苦的，咱要哪样去收伊钱啊？是啦。伊的情形，我当然嘛真了解，但是我若无该收，伊会生气啊。阿红这查某囡仔，我那实在是真可耻。是啊，阿红讲吼，咱若无甲退吼，伊心肝内搁较艰苦，你该收起来。对啦，啊，迄落，迄目镜蛋的迄代志，你该讲了嘛？哦，目镜蛋的吼，伊卖假钱要卖咱遐俗，就是有原因的嘛。人因老爸老母咧大陆破病咧，爱赶紧停停的，要转去大陆啦。啊，伊欠用钱啊！你叫我讲，甲讲要甲消啊，讲袂出嘴的。啊，这有影吼，活活人去学一不要吊死啦！你若讲二十万较早吼，敢若拍一个卡枪都无去啊！早来要安尼想就好，有诶时阵爱甲欠的，啊，即阵才来反悔闹好啊，爸。我这还阁有千几块的美金，是伫美国这段期间所有的我欠落来。千几块，两万外呢？啊，才两万外。才两万外尔啦。若要来知影安尼吼，过去我应该较欠的，用安尼乌白开。阿丽啊，世间事吼，方抓袂准啦，上袂要紧啦。咱三个兄弟啊，大家这大仙，有脚有手，免惊，咱还有机会。你若讲机会吼，其实即摆机会上好啦。你咧讲目镜蛋的啊，啊遐货若二十万，咱甲切过来，用卖咧三四十万，这是上好的机会啊。是啦是啦，不过咱连阿芳这啊轻轻的，嘛才三四万块尔，还佫差遐多咧。目镜蛋的讲，迄批假纸等咱两天啊，咱若无爱，伊明仔载要卖别人。明仔载啊？吼，啊，遐我多，哎。银票甲你用嘛无要紧，嘛爱等拍打咧，明仔载哪会无？不要紧啦，钱四卡人两卡啦，迄钱若无要提咱吼，咱也得袂着啦，解毒啦。解毒？但搭咱家具行咱这专门的，啊，这叫咱解毒，咱是要解啥？大家我用咱想看嘛。若要解毒吼，上紧的就是吼，来殡仪馆因的洗素面来分啦。无我咧看安尼啦，诶，目镜蛋的吼，医生讲干咱按两间吼，医生讲啊，真让咱面子啊，啊，咱就无遐尼侪钱吼，无过去吼，也毋通共拖，迄过去也袂肯的咧，讲讲。好啦，我打电话甲讲。送啥？啊！嗯，我先送啥好食？
喂，你啥？你啥？钱啊？什么钱？我欠的洗车钱欠几啊年啊？啊？咱厝内面那个三脚尾鬼拖呀，一顿一顿的买买，你后再个了三脚。阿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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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这查某吼，我也自私啦。你还要想看麦？人阿芳啊，厝内面比咱较艰苦啊，人伊破人提一顿，啊提了咱斗三工，啊你有再个了三脚？这查某吼，你唔知好见笑啦你啊！我就是知影见笑啊！我本来咧欠咧家己的西家，我是讲咱即马经济遐尼歹，我要留的慢慢啊用。我是看大伯啊，摕阿公的迄面啊转啦，啊讲换钱。我是讲我做人的心不甲人差遐尼济。唔知安怎？唔知地厝内是无？哈？你敢要这几年啊？我哪拢唔知啊？哈？还佫有无？无啊！二兄。啊！二嫂明明知这西家钱来提出来会，会让你骂，会让你怕。啊！要做这个决定，需要偌大的勇气，你知影？啊！你无甲乌路，无甲鼓励，啊！你要搁要甲骂，要甲怕？是啊，是啊，阿总啊。阿美啊，伊若无讲，无提出来，咱嘛唔知影啊。今仔人甲提出来，就是讲当作这个厝，敢若伊家己的厝同款的，这样好啊。阿爸，你讲安尼。我家己感觉愈见笑。啊，安尼讲，你安尼吼，会去讲是我嫁嫁好媳妇啊？喂，啊，我是啊，我是阿勇啊，别惊大咧哦。对不起啦，刚才那电话有一点故障，是是，是要要要要。那些水果我要了，啊！我明天早上马上送钱给你啊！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阿爸，我明天早就应该卖果子啊。阿爷，我来倒霉。啊，厝诶，厝诶，我再来照顾就好了。对，我即几不准，嘛已经叫翻译个好势，以后就要赶通宵。你真歹食是啦，你莫安尼啦，啊你无甲阿爸讲个清楚，你较加嘛唔甲你讲。啊，我是要安怎讲？你佫较讲，你嘛无相信我。这也无甲阿爸咧烦恼啦。较早发生代志有厝通卖啦，啊，即摆人安怎是要提啥去卖？无怪伊咧烦恼嘛。我今天来对了哈，今天加就加。哎呀，老爹，一点点小事情就气成那个样子，哇！那你上次出这么大纰漏，那老陶给他不气的早就上吊了。你别跟我耍了。是说哦，你有本事偷拿这么大的一个家产，你就应该有本事承受比别人多的困难呐、啊。对，你就应该有本事再站起来，证明你真的有能力嘛。那你是别跟我耍会了。说的也是对啦，啊，不过我即摆哦，工课已经给人接落啊，啊，咱钱拢伫阿爸手，阿爸佫无爱退出啊，啊，我都无才落去买遐鸡翅头，啊，这工课是要安怎啦？小姐，小姐，来人。嗯，里面有啥物事做？哦，昨有食，今日无食。因为阮同事啊，讲你的水果真好食，叫我来买瓜咧，哎，无得买啦。哎，小姐，我安尼，看你爱啥物，我甲你写写，甲你送去啦。写好，讲写这个阿兰吼，嘿嘿对，啊，所以隔壁遐向一个吼，四通商业大楼吼。好，自动商业大楼，贵的，我我自己上去哦。好，多谢你哈。谢谢谢谢。哎，阿德，哎，下来下来，倒下。哎呦，阿兄，
那遐废气要创啥啦？什么废气？电拢收无够啦，戆戆徛在车背，拢无想讲对面哦，拢办公室咧。本来在集团中台的什么公司吃饭，还来吃饱咧。吃饭嘛是爱吃水果吼。是啊是啊。我那个下下体也不得个较好味哦。对对。加吃一寡，加吃一寡。阿忠啊，你若唔敢去卖歹势吼，我才来卖啦。阿兄，阿刚我刚打到这个地步，哪有什么有歹势？阿弟啊，赶快消，赶快消。哎，都卖光了。这么快啊？哎，我们这附近啊，没有人像我们这样把水果虾啊常卖了，我们生意特别好嘞。嗯，太好了，哇！快点吃！哎，叔啊，我带你玩。啊，你先走，你先走。我跟你说啊，阿秋弟，我不能吃避孕药耶。真的？对呀、啊。我发现啊，其实只要是努力跟坚持，也没有这么困难，对不对？就像你说的，是一关一关的闯过去，是不是啊？是啊，是啊。我去找方便了了啊。真是的，兄弟啊！你去去去，过来过来过来。哎呀，我想着吼，咱要加进一挂其他的货先吼，我逐天安尼卸卸皮，安尼好卸卸皮哦。好啦好啦，阿弟，我们卸货还有多少？连接我的钱在内吼，那还有哦。哦，我再进去了，停停停，停机了，你小心喽。阿王，我客人在等着要。赶快去吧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兄弟情，父母心，乡土缘，大家到底有缘啊！兄弟